咳嗽好不了，多久变成癌症？你在咳嗽之前，你的喉咙会很刺，那个刺就是像针，就是在这边一直在那边刺。我1年多之后，我受不了去看医生，然后照那个东西都没有问题。他说有没有可能是你的胃食道逆流？胃食道逆流会慢性食道发炎，你也灰球心会不舒服。可是胃食道发炎久了之后，会变成食道癌，癌症，对，会变癌症。老症头好不了，居然有致命危机。找出问题，对症下药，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。其实我们的身体健康哦，我们生病不怕，看医生我们就会好，对不对？但就怕有些是成年老疾病啊。真的，哎，就是好像你遍寻名医，但都没有用。对3不5时就来一下，3不5时来一下。就像你有时候荨麻疹，对，真的，对不对？成年不好，对不对？你又不是料理，成年的是最好吃的。我们这个成年的就很困扰啊，这怎么处理啊？对，不知道哎，很困扰。所以今天我们帮大家呢有一些老镜头稍微的综合整理了一下。你如果有符合以下我们要说的话，你一定要好好的看一下，我们帮你解决它，因为有可能是身体其他的疾病哈。对，来，我们这边看一下，第一个，咳嗽超过2到3个礼拜，这么久，来看看会出现的症状是什么呢？一到晚上或睡觉就干咳，加上喉咙卡卡的。我觉得大家都一定有过，就是像感冒的时候，一定多多少少都有咳嗽。可是我前一阵子的咳嗽啊，就是真的是在睡觉。而且是睡熟，你会自己把自己咳醒，而且咳到有一次我真的起床之后，我跟 Ben 就是没有好脸色，他就说你为什么，你干嘛对我这个脸？我就说因为我昨天在咳嗽，你这样，我整个在旁边，你会咳到要死掉了，然后他就这样子，然后我心想说，我有多难受，你知道那个已经心里面已经觉得凉了，难受，想哭了，香菇都来了，对，然后他还要这样。一声你就觉得怎么回事？可是真的是每天哦，只要一睡着，大概是到了，因为我有看时间，我以为快起床了，可是天外面还是暗的。我想说，我感觉睡了很久，就一看才3点多而已，喉咙整个是干的，对，很难受。都有这个经验，你也会有，我也是啊，而且我跟小可一样，就是你都没有预警，也没有感冒的症状。然后或者是喉咙痛的症状都没有，就睡到大概半夜凌晨，就算是被自己咳醒的，那个感觉很恐怖。然后呢，除了这个以外，我工作的时候其实是比较困扰的。有时候你真的也没有来由，你就觉得喉咙好痒，痒到好像一个那个东西喵喵在喵你，然后喵到，其实我常常会忍住。然后忍到你整个那个眼泪开始要流下来了，然后呢眼珠子要爆出来了，对，然后就看着主持人一直看着你，因为那个讲话没有办法，开始闭塞，因为你在讲话，然后明显那个声音就是已经变音了，没办法，那你要继续弄，然后弄到眼泪都流出来，主持人都看不下去，咔，你万受不了了。然后呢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开始狂咳，那刹那就狂咳，这个是我最困扰的，常常3不5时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咳不停的原因啊，其实一定有，只是可能我们忽略了，对不对？看一下原因，有可能是原因可能是胃食道逆流哦。我也是那个我在怀疑说我是不是喝咖啡？哦，有可能喝咖啡，然后我没喝水，我大概1天起来，可是我很养生，我还是要强调，我早上一定是拿铁，就我的咖啡一定有加。我早上拿铁丰富，我很养生。没有，我就说我知道那个坏习惯我改不过来，但是呢，我至少做到牛奶加。对，就牛奶加，就是那个拿铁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就黑咖啡，然后晚上呢，有时候我都乱吃，我就是心血来潮，比方吃一个，像我昨天我就觉得好饿哦，然后我就吃一碗麻油鸡，然后麻油鸡，哇，那个好棒啊，很暖胃，对不对？就赞啊。那有时候我会再加一碗泡面，比方说那种干面配麻油鸡这样。我跟你讲，我到了躺下去没多久，那个一下生出来，那个整个那个嘴巴都是麻油鸡味啦，然后泡面味，然后整个哇，就是你不知道，不止灰球心，我就觉得胸部好痛，然后我整个那个喉咙啊。不会讲的那个不舒服感，可是我不会是半夜特别咳，我反而是比如说中午吃完午饭，下午可能2点3点，然后你就会发现你在咳嗽之前，你的喉咙会很刺，那个刺就是像针，就是在这边一直在那边刺那一种，然后你说不出来。后来真的是有时候刺痛到你会觉得有血的味道，然后我就会觉得说，你那时候不舒服的症状，你是躺着吗？没有躺着，晚上可能是躺着，因为躺着看电视。对。可是白天就是你吃完饭，下午再打
电脑的时候，可能在忙还是就突然干嘛来了，你就会觉得头咙开始刺了，没有然后躺着，会咳不会是嗽。风水的问题？会不会？对啊，他现在一直刺，一直刺，有没有？是小人。真的确定你老了，你真的你完全就是幻想，你走的方向都很传统。太传统了啦。那这是应该用科学，就是要看医生去检查嘛。都有血味了。我后来就是因为有血味，而且因为一直都根治啊，喝水啊，然后吃枇杷膏都没效。我1年多之后，我受不了去看医生，然后照那个东西都没有问题。他说有没有可能是你的胃食道逆流？我说问题是我的胃没有任何的感觉啊。我知道我常常会1年大概有3、4次急性发炎，但是我中间不觉得有什么胃酸。后来去照胃镜啊，他说我胃食道逆流加上胃溃疡。然后我自胃溃疡没感觉，不会一下生吗？我那时候把它视为习惯了然后反而是后来看了医生之后，就有开始吃药，可是药我也没有吃完，到现在这已经3年前喽，我到现在还是陆续就是每天都会觉得有刺痛啊、咳嗽啊。然后就是吃药，可是我上一次2、3周前去照胃镜，他跟我说我胃溃疡没有了，但是我的食道灼伤。那真的对啊，因为时间太久了，太久了。可是你吃那种药，你又会觉得说啊，一直胃酸，可是我现在胃好像没有感觉啊，就不吃啊。哎，这很多人的想法，真的年轻，对，还可以熬。就 OK，对好，所以王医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。为什么胃食道逆流就会让你好像这个咳不停的老镜头？基本上我先从头讲哦。好，我们的题目是咳嗽超过2、3个礼拜。大家先问为什么胃食道逆流会变成咳嗽？对。那基本上它第一个原因是你这边的咽喉会有个慢性咽喉发炎，但是发炎的原因是因为你的胃酸。胃在这个地方，当你的胃酸经过你的贲门到了食道，到了你的咽喉的时候，造成咽喉的灼伤。变成咽喉灼伤之后，你就会开始有咳嗽的现象，所以源头是在胃食道逆流。那胃食道为什么会逆流呢？第一个，你吃太多，你吃得很饱；再过来，你都是坐着；再过来，你吃甜食、喝咖啡，会让这个贲门锁不紧的情况下，它很容易就也会跑上来。那也可以当中坐着也会这样啊？坐着会，因为你吃太多，像一心他吃很多的时候，他吃完中午吃很多，到了下午就会。那再过来，你有可能晚上你吃也很多，可是你没有完全消化，因为像你吃油脂的东西，那个麻油鸡很难消化。你一躺下来，你本来平躺，哇，那个门本来就松了，就一直慢慢就上来。当你一直侵蚀到你的这个咽喉的时候，你就会产生咳嗽。其实胃食道逆流，一般来说我们在临床上面看到这个病人咳嗽，奇怪，他没有什么症状，他没有其他感冒的症状，没有鼻塞、流鼻水，只有咳嗽，又干咳，又没有黄痰，就咳出来，有时候水水的、黏黏的，甚至有时候他们感觉有点酸酸的，那基本上就是胃食道逆流。那只是说要确定你的胃食道逆流，就像医生你讲的一样，要去做一个胃镜。而做胃镜的目的是要看你的胃食道逆流到底多严重，有没有合并胃溃疡、摄食道溃疡，甚至要看说，如果你真的跟溃疡有关的话，好帮你做个幽门杆菌的检查，来帮你这整个食道跟胃一起做处理。哎呦，不是，那他们现在普遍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我那个吃长期药一吃，我怕身体怎么样，所以我就不吃了，对不对？来，那这大部分要吃多久啊？一般来说，如果是胃食道逆流，一般要吃2个月到4个月的药。可是我特别强调一个重点，胃溃疡也是要吃2、3个月。对，可是重点是这个病它很容易复发，很容易复发原因是因为医生跟你讲了你都不听。